在只有我一个人在 Discord 里面，我要跟你们讲，我的朋友们到底都在 DC 音效版发了什么。前一段时间有那个上班上到精神崩溃的复制文嘛，然后他们就叫我念，所以我就念了，然后他们就录起来，所以我们现在 DC 的音效版里面会有小骚班，我上报你，给你看看爸爸大崩溃。这到底是什么啦？白痴哦，很丢脸欸。然后他们每次崩溃的时候就会放啊，要崩溃的人是我才对吧？